嗨，大家好，我是坦皮叔。今天是2025年5月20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核酸大王。为什么聊核酸大王呢？这个2020年到2023年口罩期间这个核酸大王可以说是叫风起云涌突然被推到这个风口浪尖，叫一根棉签搅动天下。时隔多年这个应该2-3年过去了，昔日的核酸大王今天再次被推上舆论的风口。所谓何事呢？也没什么就是核酸大王张和子起诉多地卫健局要应收账款，也就是核酸检测费。我今天在网上看到一篇文章是凤凰网财经公司研究院报道的，叫核酸大王变追债狂人，张和子起诉多地卫健局。不要小看了这可是民告官是起诉政府我们看一看他怎么说的。说自去年开始，张和子麾下深圳核子华西医学检验实验室以服务合同纠纷为由，建职福建莆田市、内蒙古呼伦贝尔市海拉尔区等多地卫生健康管理局追讨检测款。实际上像这个核酸检测企业要这个居高不下的应收账款，这个事是当今类似第三方检验，比如说那个金域迪安还有很多是上市公司一样遇到的第一大难题就是要这个检测费应收账款。但是这些上市公司都是非常低调，像这么高调的起诉地方政府、起诉卫健局，只有张和子一个人。这一次核子华西起诉的多为3、4线城市卫健部门，是不是柿子尖软了捏？这不知道总之告政府这是张和子。其他的比如上市公司迪安金域他们都没有告，出于什么原因咱不知道这个张和子告这个3、4线城市卫健部门用这个司法程序告到法院，他这个案由是什么呢？全部是服务合同纠纷。这场诉讼风暴不仅撕开了第三方医学检验行业盘根错节的回款困局，更将资本与公共利益博弈的暗疮暴露在聚光灯下。人家这是实打实的欠钱不管什么原因，那个张和子的名下的这个核酸检测企业，他提供了检测服务，那你地方的主管部门卫健部门，你就得给人家付钱，按照合同这个和那个网红超市不一样，网红超市就是你要说它不好，那就告你，你只能说它好，这两码事针对张和子起诉多地卫健局一事，一位深圳核子华西医学检验实验室的员工对凤凰网公司研究院指出，具体情况并不清楚。另一位疫情期间曾在深圳核子华西医学检验实验室工作过的员工则表示疫情期间该实验室为很多卫生健康管理局做了检测，应该是要钱没要回来，具体情况不了解。根据黑池财经报道，一家卫健局工作人员表示，确实系核酸检测费导致的纠纷已经和解，金额不大，具体金额不便透露。你看卫健局的这个工作人员说了，确实是因为检测费，但是已经停下和解了。大家还记得吧？这个3、4年前张和子凭借创办的核子基因公司，在口罩期间构建起覆盖全国的核酸检测帝国爱企查显示深圳核子华西医学检验实验室成立于2015年7月，正是由深圳市核子基因科技有限公司100%控股。核子基因法定代表人是张和子。在口罩期间，关于张和子的传言特别多又是他其深厚的背景，对吧？又是这个人是发家这个致富的这个路等等非常神秘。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相信能够在这个口罩期间独揽全国各地的这个核酸检测，覆盖全国这个范围的一个实验室，这个不是一般人能做到。因为大家都认为你背后一定有神仙支持大家还记得口罩期间关于张和子的传说吧？深圳市商业联合会微信公众号曾在2022年3月发布的一篇文章中提到，新冠疫情发生以来，核子基因主动承担防疫职责。作为深圳第一家通过审批的核酸检测机构，是深圳市疫情防控最大服务商。了解中国人都知道，能够在这个短时间就成为深圳最大的服务商，也就预示着它背后恐怕不简单。其曾参与支援深圳、武汉、北京、张家界、大连
南京等全国大部分突发性疫情的抗疫工作。有信息显示华西实验室曾参与抗疫工作，包括在武汉地区提供核酸检测服务。张和子的核酸公司也在数不尽的核酸检测人次中赚得盆满钵满。一根棉签搅动天下诸侯，使得有人立令智昏，有人颠倒阴阳。张和子曾掀起核酸风暴。2022年因核酸检测造假事件，张和子被推上风口浪尖。2022年11月，兰州市七里河区在转运一批阳性感染者的时候，发现个别待转运群众健康码居然显示核酸结果呈阴性。11月25日，兰州市卫健委发布了通报称，兰州核子华西实验室工作人员误将个别核酸检测异常人员名单信息录入阴性人员信息包，上传至工作系统，使个别待转运人员健康码显示核酸检测阴性。你看看到底是工作失误还是糊弄，这个就不好说了。无独有偶，核子华西相关的实验室被罚不止此次。据不完全梳理，2020年以来，邢台、长沙、兰州、深圳等多地核子华西相关的实验室均被当地开出罚单，涉及包括涉嫌谎报检测结果、对工作人员管理不严格、使用非卫生技术人员从事医疗卫生技术工作等。2021年1月，济南华西医学检验有限公司因谎报龙窑县核酸检测结果被通报，导致当地新增确诊病例。同年5月，杭州核子华西因消毒流程不规范被警告处罚。与处罚相比，张和子的商业版图暗藏风险。爱企查 APP 显示，张和子名下关联16家企业，涉及基因科技、医学检验等领域。目前其中5家为开业状态，包括深圳市核子基因科技有限公司、深圳市核子生物科技有限公司、长沙核子华西医学检验有限公司。在上述开业状态的企业中，张和子担任2家公司的法定代表人，在5家企业任监事、执行董事等高管职务，并持有1家企业股份。风险信息显示，2月10日，深圳市核子基因科技有限公司及其法定代表人张和子因在一劳动争议案件中，公司未按期履行生效法律文书确定的给付义务，被限制高消费。也就是张和子这个他的下面的公司经营也是出现了问题，要不然他本人不会被限制高消费。虽然后来和解了然后限制高消费是因为他跟自己的员工发生劳动争议。从核酸大王到讨债狂人，回顾张和子人生轨迹，是弃医从警后再创业。张和子出生在湖南永州的一个普通人家，你看看时到今日这个张和子早就被媒体扒了个底朝天，拨开层层迷雾，发现好像他背后没有神仙呢。但是咱们吃瓜群众，咱们网友宁愿相信他后面是有神仙的，也就是在口罩期间能够迅速扩张，能够迅速揽下这么多地方的核酸检测业务，那绝对不是一般人。大大小小的张和子赚的盆满钵满。文章说张和子的父亲是一位中学物理老师，给他取这个名字是想让孩子成为科学家。他还有2个弟弟，分别是张电子和张原子。你看看，果然是物理老师起的名字兄弟仨，一个是核子，一个电子，一个原子。张和子与妻子巴颖是同校不同届的校友，2人共同创业。中国医科大学硕士毕业的张和子，早年以高新技术人才身份参与筹建深圳市公安局 DNA 鉴定中心，从此端上了铁饭碗。而巴颖则任深圳市第2人民医院主治医师。可是张和子并不满足，先是创办别墅装饰公司，赚了第一桶金之后，2012年创立核子基因后，主要做辅助司法案件破案、亲子鉴定、遗传病筛查、儿童天赋筛查等各类基因检测这个能做这个业务的那绝对也不是一般人。我们可以把这个业务按照老百姓通俗说法这种业务叫偏门，也就是这种业务高度依赖这个强力部门。这个一说大家明白就是说这种业务他那个客户他那个来源那更多的是来自于这种法院呐、检察院呐、公安机关呐、政府或者你就想一下吧，你说谁会没事做亲子鉴定呢？这个主动做亲子鉴定的肯定有，但是不会太多DNA 认定这些都恐怕是公安机关破案或者法院为了定证据。那你从事这种业务的，对吧？你可以成立一个公司，但是你接不到活你能接到这样的活，那一定是对吧？跟这些强力部门有关系，也就是有人脉有资源。而这个张和子对吧？他就是深圳市公安局出来的，他
参与筹建深圳市公安局 DNA 鉴定中心，也许是疫情给了张和子机会，但第一份核酸样本在生物安全和安全柜里显影时，这个曾在司法鉴定领域郁郁不得志的男人突然嗅到了命运的转折点。核子基因在疫情期间覆盖45个城市，自称累计检测超7亿人次，被称为核酸大王。正因为他这么高速扩张啊，让大家更觉得这家伙背后啊，对吧？叫背景深不可测，甚至还有人把他说到了什么背后什么开国元帅呀，一大堆的，或者开国大将，反正姓张的都可以，都有可能是张和子的后台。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后啊，核子华西实验室通过直营加盟模式迅速扩张，年利润宣称可以达到500万元的地市级独家代理模式，更引发行业侧目。这种低投入高杠杆的模式，配合疫情期间核酸检测的刚需，让核子基因在2年间吸纳了2300多名加盟商，他还是走加盟模式啊。观察者网报道，据估算，在2020年到2022年核酸检测业务高峰期，核子基因的营收可能高达数亿元，利润十分可观。仅在2021年，核子基因旗下部分实验室月检测量就突破了1000万次大关，按照当时检测价格计算，月营收可达数千万元。诡异的是，核子基因旗下核酸检测公司多次闹出乌龙或者出错，却依然能在各地高歌猛进。到2022年高峰时，核子系已在全国45个城市开设565个检测点，累计检测7亿人次。然而，快速扩张是把双刃剑，这样一家关联机构遍布全国的核酸检测机构，如今却成为全民口诛笔伐的对象。不论累积的是暗礁，兰州卫健委通报的核酸造假事件，网友扒出了疫情跟着核子开到哪儿就爆到哪儿，棺材铺开到哪儿死人多，就这一个道理啊。核酸检测到哪儿疫情就爆发了。以及张和子本人因合同纠纷被法院限制高消费。张和子也说过，自己的人生目标之一是让基因技术渗透到老百姓的生活中，让人类的寿命延长10岁以上。在全国布局100家实验室，1万家核子基因健康中心。这个张和子的愿望是啊，深圳市核子基因科技有限公司于2012年4月成立，国内首创并唯一将基因检测服务与大健康管理结合并落地实施的最大的大健康产业一站式平台。核子基因集团总投资3亿元 ，IPO 上市计划正式启动，还准备要上市啊，到资本市场割一把韭菜。核子基因在全国有46家子公司，31个实验室，并在各省司法厅和卫健委取得相关执业许可，其中医学检验所牌照11块，这就是资源，对吧？这就是底气啊。司法鉴定所牌照20块，这都是稀缺的啊，是目前国内基因检测行业实验室规模和牌照最多的企业。成也疫情，败也疫情。在疫情检测过程中啊，张和子的口碑轰然倒塌。本来张和子啊，他和他的这个基因检测是在一个偏门里面，一个小众行业里面，不为大众所知。你只有打官司，你才会跟这种人打交道，而且你要打的是那种特殊官司啊，对吧？要不是命案，要么就是对吧？这个血缘关系确定，亲子关系认定，你只有做这种事的时候，你才可能会遇到核子基因。所以它是一个不为大众所知的潜在水下的啊，这个叫闷声发大财的这么一个企业。结果因为疫情啊，它浮出水面，准备大干特干，结果成也口罩，败也口罩。疫情后啊，张和子企业的业务量锐减，公司资金链吃紧。2025年初，张和子及核子基因因20万元劳动争议被法院限制高消费，名下多家公司注销。2024年3月，张和子发布视频宣布入驻抖音，分享自己的创业故事，目前粉丝数超过5万人。此外，核子基因在疫情后尝试转向房地产、预制菜等领域。我记得张和子宣布进军预制菜啊，又被网友扒出来了，一顿骂呀，说核子基因啊要把预制菜行业给毁了。
但此次诉讼又让人们想起了它的核酸标签。踩着疫情红利最后的尾巴，不少核酸检测公司加快了 IPO 上市步伐，但是因从严审核，至今核子基因未上市成功。从装饰公司老板到核酸检测巨头，张和子的商业路径始终伴随着资本狂欢与监管的争议。当核酸造富时代过去，曾经的核酸大王徒留悲伤，走上了讨债路。我来聊一聊这个张和子啊，刚才已经说了，张和子的背景已经被媒体和网友扒得底朝天啊，也就是他确实啊，没什么特别深的这个家庭背景，他就靠自己啊，这个中国医科大学硕士毕业，在深圳打拼啊，然后利用自己的专业，对吧，跟深圳公安局建立了合作啊，甚至他就是公安局的，像很多到深圳啊淘金的人一样，什么业务都做，对吧？什么赚钱做什么，所以他后来跳槽去干什么呢？搞装修，这跟他学医那俩完全不搭嘎，但这个符合深圳的那个时候风格啊，在深圳啊赚钱不丢人，所以最终啊，他还是利用了他的人脉关系，他走上了那种司法检测那种比较小众的、比较依赖这种，对吧？权力部门这种行业，你说赚钱吧，它很赚钱，小富即安，就你别想把它做大，你毕竟里面有很多说不清道不明的，因为你的流量啊都靠他们给，你也不能像网红超市那样的，你去搞话题、搞流量，让全国人民都跑你那去做亲子鉴定是吗？所以你看啊，他那个行业非常低调，他那个行业啊，之前的就是牌照，对吧？各种这个，比如鉴定的牌照，你有这个资质，人家法院打官司才能指定摇号摇到你这个鉴定所。有很多人不太清楚啊，你比如司法鉴定这玩意，这个原告、被告选哪家司法鉴定做这个鉴定机构呢？这个法院到时候是抽签摇号，那你这个鉴定机构得在法院你得入围，一般的入围是入那种一个省，一般的啊就是省，比如说那个张和子，他那个恐怕就要入这个省一级呢，他就深圳市高院，他们有个库，你只要你这个鉴定机构只要进了他这个库，好，你下面这些法院审案的时候啊，双方都同意要鉴定，那法院就开始摇号，那这个摇号，首先第一个你要进法院系统那个库，这个是不是有门道啊？进了那个库，然后摇到谁，是不是经常摇到你们所，这是不是也有门道啊？所以张和子啊，他本来做这个业务赚钱是可以的，发大财比较难。后来啊，机会终于来临，那就是口罩事件。张和子利用他的这个经营模式啊，他靠着加盟，他不是自己掏钱去到处建这个实验室，对吧？他是招加盟商，一下招了2000多家加盟商，他提供技术，提供检测，对吧？你们去各个地方去搞业务，他这个发展特别快。正因为快，正因为他走上了风口浪尖，他出的是问题也多。关于核酸检测啊，我在那个口罩期间，我每天做一期节目，而且我还知道北京市啊很多地方核酸检测是怎么回事，真的是不足为外人道也。那些数据怎么出来的？你要知道那些数据怎么出来的，你就知道为什么突然有的地方明明说没有阳性患者了，突然又冒出10来个阳性。有的时候是这些核酸检测公司，对吧？但是就是糊弄，有的时候还不是，是地方政府的官员要糊弄，因为他们完不成，没有办法，他们寄希望于物，让人员不要流动，那么多检出一个少检出一个无所谓，反正过几天啊它就没了，你不测它不就没有吗？所以这里面门道特别多，就要上有政策下有对策。而这个背锅的出了事就由核酸检测公司来背锅。我不是说核酸检测公司没问题啊，其实也有问题，但是你看，对吧？一旦解释不过去的时候，背锅侠最好就是核酸检测公司啊，就是他们乱来。如果没有事呢，那就大家叫万幸，涉险过关，就这么回事啊。大家也知道啊，口罩期间由于大家工资在收入在减少，这个就业困难，各行各业都困难，最主要的是被封控的小区，对吧？被封控的人呢，生活陷入困境，所以大家就对这种叫清零政策有不同的看法，但是你又不能说，所以大家就把这矛头啊，把这火撒到了核酸检测公司身上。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不能喷清零，然后不能喷你核酸检测吗？所以大家就逮着核酸检测公司，实际上这是一种叫怒火或者叫情绪转移。这一下张和子就完了，因为他最出风头，他的规模最大，实际上还有很多核酸检测公司都是上市公司啊，都开展这个业务，但是因为人家低调闷头赚钱，只有这个张和子高调跑马圈地，所以这个网上所有的负面评论啊都冲着张和子，所以大家都希望他倒霉，是有人在诅咒他。大家回忆一下是不是这么回事？因为大家把这个愤怒啊，把这个不满都转移到这个核酸检测公司身上，认为他是助纣为虐啊。所以张和子啊本来想借着口罩腾飞的，
结果不仅没有腾飞，翅膀还断了。我当时做节目，有很多网友应该记得，我当时就说了啊，对吧？你跟政府做生意，你这个钱要不回来了，应收账款会拖死你，对吧？不要看这些核酸检测公司现在，对吧？账面盈利很多钱，赚得盆满钵满，但是你要能把这钱要回来，说你本领大，这个真能考验你的后台硬不硬。就你揽这个业务可以，但是你想把这钱拿到手没门。实际上到现在为止啊，不光张和子他的很多服务费应收账款要不回来，实际上连一线城市到现在口罩期间的债还没还完。一线城市他不光欠张和子这样的核酸检测企业服务费，他欠的方方面面钱多了，都是疫情防控的费用，到现在还没解决完呢。啊，如果你有渠道，你可以打听这个政府部门的人，尤其是那些卫健委的。所以这些应收账款你根本要不回来。你再想象一下，现在各个地方政府土地卖不掉，连这个公务员工资都不能保证，你说口罩期间他那些花费，他那应付的钱，他有钱结吗？根本没钱结，都是拖啊。正因为这样，所以张和子他扛不住了，被应收账款拖黄了，他也欠别人钱了，他给不了啊，别人告他呀，所以他走投无路啊，挑一些，对吧？柿子挑软的捏嘛，挑一些偏远地区的政府部门把他告了。实际上这反映两个问题啊，一个问题就是地方政府没钱，对吧？不到万不得已，地方政府是不会欠张和子这样的人的钱的，因为张和子这样的人，他通过加盟商或者他自己，他能拿到这个业务，他一定是有关系的，他有这个关系，他这个关系也帮他啊，想办法帮他去结这个服务费，履行合同。但现在确实是叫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啊，没钱，那你说怎么办？所以张和子啊，他自己等不及了，对吧？他毕竟他这公司没上市，他现在现金流出问题，要爆雷，所以他只能把地方政府卫健部门给告了，能要多少是多少，对吧？这个第一个就是地方政府没钱，第二个就是对吧？现在应收账款爆雷正在如火如荼的展开，你企业家底厚的还能扛，但是你想从疫情结束到现在，张和子已经扛了3年了，他确实没钱扛不下去了，对吧？很多企业大量的应收账款要不回来，都靠扛啊，但是你能一直扛下去吗？所以最后说来说去啊，又落到房地产上面。有时候楼市低迷，地方政府卖地收入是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当年的开支都包不住，还要还成年的旧账，谁受得了啊？对吧？连眼下都过不去了，你还还去年的饥荒，政府他也不富裕啊，他没钱呢。这张和子还可以啊，毕竟他挑的是一些小地方政府，什么区的卫健委、卫健局告啊，他如果乱告的话，小心人家以刑化债。很多核酸检测类的上市公司啊，恐怕这一块应收账款他只能当坏账处理，慢慢核销，没有办法。我记得当时做的节目就说了，往后啊，你跟政府做生意，你要揽政府的工程不难，但是你要结到款，这个非常难啊。现在这些结论啊，都是一一在得到验证。口罩期间风头无两的张和子，现在居然成了讨债大王，从核酸大王到讨债大王，对吧？实际上就是中国经济写照啊，是中国当下这种风土人情啊，社会现实的一个写照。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